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是八月十号啊，周四啊，我是你们的老王啊。首先呢，感谢大家给老王点个赞嘛，好吧？老王，祈求你们的点赞啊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今天的大盘啊，今天大盘高开低走，虽然从账面上呢，我们如果你们是一个从来不接触、不怎么看大盘的朋友呢，觉得这个今天大盘没什么嘛。啊，纳指就涨了37，标普涨了1.5，对吧？那么今天早上呢，我给大家做了一场直播啊，我说华尔街多空严重分歧的 CPI，今天是否会引起今天大浪？然后呢，我今天一开盘呢，就开始做空哈，这个大盘是啪啪啪的往上走啊，然后到了这个10点钟的时候呢，大盘就开始一路的狂泻啊。从这个15441点呢，又是这个守门员的位置，牛熊的分水岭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牛熊的分水岭又是打到这一根支撑点，大家看到了吗？又是，如果从周 K 线的话，又是打到这一根15481，我们看 NQ 啊，纳指的15442，又是打到这根牛熊的分水岭，又是下来啊。如果我们从今天的低和高的话，纳指的一个变化呢，最高呢是15442，最低呢是15136啊。小学数学有小学数学的朋友呢，基本上看到了有一个300点的一个上下的波动啊。那你说今天是不是一个大浪啊？那我们来看国际的形势啊。今天美国10年国债利率从暴跌3.97呢，拉到了4.10。啊，因为咱们今天的 CPI 数据出来呢，还是很好啊，波澜不惊。出来和华尔街啊，我昨天给很多朋友呢，我们也做足了功课哈，我们也做足了功课。这一张日本的情报呢，非常的好啊，0.2，0.2。那么核心 CPI 也是波澜不惊。那么如果我们把昨天的小摩 JP Morgan 和 Goldman Sachs 高盛的这个预测打一个中值的话，就是3.3，小摩很悲观，高盛很乐观，结果出来一个中值3.3，啊，那么应该说这个利率呢应该往下走，对吧？美联储现在降息的9月份降息的概率呢只有10个点，但是我们看到美债利率却是往上暴涨，啊，暴涨，然后呢，我们看到美元呢是暴拉，美元是暴拉啊，美元是先是往下走，啊，然后呢。这个美元呢，我们看到哈，美元是 I'm sorry，这个比较慢一点，美元呢是暴跌啊，先是暴跌，这是今天发生的事情哈，星期四9点钟暴跌到101，然后拉回来，拉到102，再度走高。日元哈，大家看到小日本，很多人说王老师，日元和咱有啥关系啊？大家要知道，日本和中国是不是邻近的国家，对不对？那么日元继续的贬值啊，那会不会造成人民币的竞相贬值？韩国也要贬值，因为日本人说我出口汽车，我比你的小鹏汽车还便宜，对吧？我 Honda 我的本田汽车昨天报业绩6.87%的上涨，日经指数暴涨，对吧？那么会不会引发中国人民币的暴跌啊？因为我们昨天看到碧桂园呢，昨天啊出现了这个违约两次，两个利息呢没有这个付款。那么著名的中国分析师呢叫洪浩，他说我们都没有想到碧桂园他现金躺那么多，他为什么连利息都付不出？好，那么碧桂园会不会成为下一个恒大？那他对中国地产的打击有多大？当然有很多朋友说，哎，啊，不是说明天中国证监会啊、房地产啊、中国要开放啊，对吧？刚才我也看到了一篇很有趣的这个文章啊，北京有3块钱的早餐啊，这个也是一个问题。Anyway，我们不谈政治啊。另外呢，今天的油价呢也是暴跌，啊，开高走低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油价哈，油价，我们看到油价哈，油价。我们来看一下油价哈，油价的话冲高以后呢，怎么样暴跌回来？为什么呢？因为有谣传呢，
美国呢准备让伊朗做打手啊，让他们出口更多的油。因为中国，我跟大家讲，习大大在新冠去年四月份出访的第一个国家是哪个国家？沙特阿拉伯。好，那么俄罗斯、中国、沙特三角地区围攻美国，造成油价的暴涨。因为俄罗沙特一直在减产，最近还在表示我们继续的减产啊。那么需求呢，中国的经济呢现在应该是最底最底，这也是我是相信的。中国的经济再要比这个更烂的话是不可能的了，再烂你说烂到三块钱的早餐再买下去怎么办，对吧？三块钱的早餐你能够赚多少钱，是吧？所以我个人觉得呢啊，今天的行情非常非常的大。我们看到这个牛股 NVIDIA 继续的走软啊，今天曾经拉高以后呢，昨天呢有很多很多的空头挤进啊。我跟大家昨天在这个我的电报群里啊跟大家讲，我跟大家讲啊，我说这个啊，大家要注意哈。你看这个 NVIDIA 很多散户啊抢进市场去做空这个 NVIDIA。那前天的话 NVIDIA 的做空的 ETF NVDS 爆了，这个 Core 猛涨。我说这个 NVIDIA 肯定还要暴跌了，肯定还要暴跌了。那么还有一件事呢，我今天跟大家交代一下呢，就是美联储通讯社华尔街日报的记者呢，他说呢啊，他说了一句话啊，他说美国的这个利率呢，美国的 CPI 呢现在是属于进入了一个上升期，一直要涨到2024年。啊，这个呢我也跟大家贴了一张图啊，非常有趣啊。这张图是什么？这是川普和拜登政府啊，川普拜登政府当选以后，美国餐厅的价格是这样的上涨。现在如果大家出去吃饭的时候，拜登现在的他的餐厅的价格是川普政府的 20% 的上涨。所以我觉得非常非常有趣啊，非常有趣。所以跟大家讲完了今天这个大盘，我们来复一下盘哈。好吧，说到这给老王点赞。你喜欢老王有政治有阴谋啊，有金融啊，又有很多宽广的知识面，欢迎希望大家点赞，好吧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标普今天走到这一波拉起来，对吧，非常标准的去反抽了这一根头肩顶的颈线啊，这个破位了，下去以后破位了。那么我认为呢，这个是第一浪，第二浪我们面临大三浪的下跌啊。这个我讲的非常明白啊，如果你认为哎呀牛逼啊，这个大多头啊，今天很多人做直播的时候，老王千万别做空啊啊，我个人认为大家还是要坚决的做空。这个美股现在进入一个调整期，我不知道现在是牛市还是牛市的调整还是熊市的开始，我没有这个能力来预测。但是我跟大家讲，向下走是一定的，向下走是一定的。不要因为今天的 CPI， 今天美国的 CPI 只是微微的啊往上走了一下啊，并不代表说是华尔街普遍预期CPI 开始拐头，只是比华尔街的预期是符合华尔街的预期，而不是说比华尔街的是华尔街预测这个 CPI 要往下走了，不是的，是往上走，往上走，华尔街的预测和咱们投资人的预期啊和结果是一样的，是这个结果，好吧？美元反弹，美国十年国债利率反弹，美国十年公债、三十年国债拍卖。又被冷落了。前两天哎呀，美很多外国买家买美国的国债啊，要这个美国发多点钱没关系的。今天呢怎么样，冷扑街了。啊，一下子这个美国的利率就啪嚓上去。大家要知道昨天这个碧桂园啊和日本的贬值，日本鬼子他怎么这么坏，他一定要贬值啊。大家一定要知道这个是不是日本的阴谋啊，是不是我让你贬我就贬我的钱。啊，看你中国跟不跟进，你中国不跟进，我日本的货就比你中国货便宜。难道你的中国货比日本货质量高吗？那肯定不是啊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SPY 这个走势，朋友们不要去做多啊。今天很多朋友做多被我骂，
被我骂。我们再来看一下牛王，我们只要看看 NVIDIA， 美国股市大部分就是因为 NVIDIA 和八朵金花、七朵金花啊，加上 Broadcom 啊 ，AVGO， 我们讲八朵金花，如果不加 Broadcom， 七朵金花是吧？这个 NVIDIA 的走势我一直跟大家讲啊，430跌破啊，将会怎么样？将会去下探410。今天拉回到41430以后呢，还是往下走，这个跌势没有结束啊，啊，这个跌势没有结束，还是往下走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 QQQ， 啊，我们来看一下 QQQ，QQQ 没有任何反弹的意思，啊，这一波拉回来 ABC， 现在是还是缠绵的下跌，而且可以说 QQQ 进入下跌的市场的走势呢，是也是一个大颈线回抽，还是往下走。啊，各位还是往下走，啊，所以我这两天呢，前天我怎么说，大盘要反转，昨天我跟大家讲，对不起，我说错了，我打脸了，啊，今天我还是说继续看跌，啊，继续看跌 ，DIA 道琼呢创了一个新高，无非就是把纳斯达克呢去做了一个补涨，但是不容乐观啊，同学们，不容乐观啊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小盘股，小盘股稀拉，现在最流行的就是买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哪家公司宣布倒闭了啊，哪家公司股价就爆拉啊，你看这个 WE 从1.2毛涨到3.2毛 ，YELL 倒闭了，卡车公司对吧，从6毛钱涨到6块，涨到5块，大家如果要炒毛票的话，炒任何一家公司倒闭的消息传来，你要注意一下。当然我不建议在这里啊，很多人啊，老王你又在推荐垃圾票，但是呢 IWM 不容乐观， IWM 不容乐观啊， IWM 不容乐观，前两天这个拉回来对吧，又是下跌，又是下跌，还是往下走，破位了啊，破位了 IWM 啊， IWM 破位，非常凄惨，非常凄惨。好，我们说完了最大家最喜欢的特斯拉，讲了 NVIDIA啊，很多朋友说，哎呀，特斯拉啊，特斯拉朋友们暴跌了没有？各位买特斯拉的朋友是不是很恨老王啊？老王这个嘴巴就是那么贱啊！特斯拉还是在走低啊，特斯拉 Microsoft 跌成狗了啊，$30的这个 package 一直下跌，没有任何反弹的迹象。我们再看一下亚马逊啊，亚马逊冲高开始怎么天天在跌，140跌到138。是吧 ？Meta 牛逼哄哄的 Meta 继续跌325，继续下跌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谷歌，好吧？谷歌走到这儿拉高，是不是还要下跌呢 ？I don't know 啊，好吧？那么喜欢老王的朋友呢，加老王的微信 ChineseFan 2022啊，参加老王的直播间啊，和老王一起分享啊，一起这个啊操作大盘。ChineseFan 2022，休斯顿电台的朋友呢，打800-958-8561。好，谢谢各位的收听收看，我们明天同一时间，好，再见，拜拜。